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一款呢，是由大连宽大带来的一个以福特全顺为底盘的 C 型房车，它的型号是 K6L。江铃的福特全顺的一个底盘，它的一个发动机功率是100千瓦，它的最高时速可以达到130。但是比较遗憾的是，它是一个手动挡。我们进来以后哈，它并不像我们见到传统的一些C型房车，在那个背后是一个卡座位，而这里呢，实际上是一个环形的一个沙发的一个位置。那么我们也可以看到主副驾驶座椅已经旋转过来了，那么我们都可以坐在这里吃饭呢、打牌啊，都非常的方便。那这样的一款这个布局的设计我目前见过许多房车，还非常的少见。像这个来说，应该算是比较新颖的一款设计了。这款车呢，它并没有采用一个大额头的设计，而是一个小额头的设计，所以呢，它的驾驶舱的顶部呢，并不适合做一张床，所以呢，它这里就开了一个大口。那么在这个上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会是一台电视机，那么在这里呢，会有一个卫星接收器，而在这个上面则是一个大大的一个天窗。那么为什么一定要开这么一个口呢？其实非常方便的，就是让我们从生活舱进入驾驶舱会非常方便，不用弯腰低头。由中门上来的直接对着的这个位置呢，其实就是一个室内厨房的位置。这个厨房的一个设计呢，非常像一个欧美的一个设计，它采用一个曲尺型的一个结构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，从这个上方，除了两边是一些储物格之外呢，那么在这个上面呢，就是一个美的的一个变频微波炉。然后在这个下面这边呢，会是一个双头的燃气灶在这边则是一个洗菜盆。那么我们可以在这边洗菜、切菜、做饭。在这下面呢，则是一排排的一个储物空间，做工也非常不错。在这边呢，会是一些储物空间，到处都是甚至这边呢，会是一个大衣柜然后在这里呢，则会是一个进口的一个德福的一个冰箱空间尺寸还是相当的不错。在这个后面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在这里呢，会是一个行车空调。因为我们车辆在行驶的过程中，由仪表台那边的那个出风口不能够吹到后面来，所以需要在尾部再设置一个出风口。那么在它的下面呢，则会是一个洗衣机。这个车尾部这边呢，则会是一个卫生间。它的卫生间的尺寸呢，就略为局促，并不是非常的宽敞，但是对我们只要不是身材太胖的人来说，也已经是足够了。卫生间呢，它这个马桶采用了进口德福的一个马桶。那么呢，我们在这个里面洗澡的时候，大家一定会关心它的水箱有多大。那么它的清水箱是150升，灰水箱是80升的。可以看到，它由于在那个车的内部没有明显的床位，所以呢，它设计了一个隐藏的升顶床，藏在一个会客区的顶部。那么我们只需要用一个按键就能轻松的把它放下来。它的床的一个尺寸是2米乘以1.3米。它的一个驻车空调呢，采用的是这一个顶置的空调。那么呢，它的一个电瓶的一个容量300安时那么在使用电瓶带这个空调的情况下，可以带3到4个小时。这一款车呢，目前对外的公开报价是53.8万。